曾经被世界航空爱好者的不停嘲笑的印度光辉 LCA 战机，如今终于要迎来了属于自己的春天了。该型从1983年开始研发的印度国产战机，在经过近40年的研发努力之后，现在终于即将实现全速生产。当然，虽然这种战机一出生就落后，但好歹也是印度第一种走完整个研发流程的战机。尽管过程中笑料百出，但印度人坚持不懈的态度倒也值得肯定。据美媒《防务世界》的消息称，印度内阁安全委员会在1月13日正式批准了一项合同，该合同将从印度斯坦航空公司购买83架光辉多用途战斗机，总价值4800亿卢比，相当于66亿美元，400多亿人民币，合着每架售价高达8000万美元，是中国外贸型歼10C 2倍。对此，报道中直言不讳地指出，这是最差的选择，印度空军应该购买更多的西方战机，这才是增强空军实力的最好办法。不过，印度人可不管美国人怎么想的，在该协议正式敲定后，印度国防部长拉杰纳特·辛格欢呼，称其为印度自主防御的重大胜利。实际上，虽然没有印度人所欢呼的那么夸张，但这对于印度的自主国防工业来说，确实是有帮助的。这一合同将使光辉真正进入批量生产阶段。此前，尽管印度空军已经部分购买了光辉战机，但这种零碎的装备状态显然无法满足印度空军的需要。如今有了订单，光辉一旦进入高速生产阶段，那么印度空军必将迎来一大批光辉一期。而根据印度政府的设想，最终将有大约300架光辉进入印度空军服役。毫无疑问，这对于印度的自主防御政策是以重大帮助。但这对于法国人来说，那就是个坏消息了。订购了这么多光辉战机，这也意味着印度的多用途战斗机竞标将被取消。要知道，法国人为了让印度购买自家的阵风战机，可谓是下了血本。只要印度人愿意购买100架阵风，那么法国就将生产线搬运至印度国内。毫无疑问，印度人决定放弃阵风，选择国产光辉战机这一动作，让法国人的希望落空了。为此，法国人也是直接开启了对印度的嘲讽，称光辉根本无法面对歼20，到时印度将会悔恨为什么选择的不是阵风。确实如此，当光辉 vs 歼20时，那个画面想想都让人觉得残忍。光辉作为一款跟枭龙差不多的第3代战机，别说跟歼20面对面了，即使是歼10C 和歼11B 这2款属于中国空军第2梯队的战斗力，也足以让光辉饱受打击。据美媒《每日军事新闻》的消息称，美国海军上将罗伊·吉奇纳在1月13号表示，为加强美国海军在中国南部海域的影响力，美海军决定派遣加布利埃尔·吉福德号滨海战斗舰。同时，他还补充说明了，虽然新冠疫情的爆发对美国海军造成非常惨痛的影响，但是我们愿意看到吉福德号滨海战斗舰作为主力舰部署在中国的南部海域，与美海军第7舰队在太平洋地区组成第1道防线。需要知道的是，虽然美军上将此次公然叫嚣要将滨海战斗舰部署到中国的周边海域，但实际上该舰型一直都饱受机械问题所困扰，甚至还有一些故障，迫使美国国会为此召开听证会。为此，美国海军正在努力弥补滨海战舰的各种弱点，其中一个重点就是加强杀伤能力。根据美国海军此前所制定的计划，美军将为每艘滨海战斗舰配备导弹，而这些导弹可以通过远程精确打击武器发现并摧毁100海里以外的目标。那么，如此强大的战舰，我们需要感到威胁吗？分析认为，面临像中国这样强大的力量，滨海战舰就100海里的火力距离是远远不足的，而其良好的机动性只能让它在逃跑时稍微利索一点。实际上，最初设计它是因为美国认为未来再也没有可以威胁到美国的军事力量，但美国人不曾想到的是，中国海军实力会呈几何式发展，以至于美海军抱以厚望的滨海战舰在当前的国际形势下着实显得有些鸡肋。另外，其实关于滨海战舰，中国著名的军事专家局座张召忠此前早有断言。首先，他为滨海战舰列出了一大堆优点，结果最后他却说，这艘滨海战舰最大的缺点就是上面提到的那些优点都很难实现。美国希望把它设计成多功能的战舰，采用了许多先进的技术，但叠加的效果并不好，最终只能造出一艘4不像的战舰。最后局座对其的评价就是，这就是个破烂舰，中看不中用，迟早会出问题，美国人太异想天开了。事实上，局座的看法也确实没有夸张。
滨海战舰自问世至今，可能已经集合了所有可能会发生的意外，比如动力系统性能不佳、断电故障频繁。直到现在，滨海战斗舰连个垂发都没有，战斗力较弱就不提了，就连火控和雷达防御系统都有不同程度的缺陷。这种战舰也就10年前的中国海军会感到威胁。在美国和伊朗持续紧张对峙下，韩国却意外卷入其中。在不久前，伊朗突然把韩国的油轮扣押了，但其实这并非事出突然。这件事韩国确实不占理，甚至还要学西方搞炮舰外交。最近韩国人莫名其妙的自信在中国持续引发热议。在之前，韩国就跟随美国政策，不仅取消了和伊朗的石油交易，还冻结了伊朗存在韩国银行的70亿美元原油交易金。伊朗方面给出的说法是，受而不顾伊朗警告，多次闯入核心海域。韩国以为伊朗弱，会坐以待毙，但没想到伊朗在紧张对峙的关头直接对刚韩国，而韩国人也急了。韩国海军火速出动了中武公李舜臣号驱逐舰前往霍尔木兹海峡，想要通过军事手段震慑逼伊朗放人。在韩方出动军舰时，韩国内舆论很振奋，甚至有人表示伊朗肯定会立即乖乖交出油轮。要知道，韩国是他们惹不起的程度。但结果是，对于韩国学西方搞的炮舰外交，伊朗不为所动。伊朗政府甚至直言，想要伊朗放人，韩国就必须先拿出70亿美元。同时，韩国政府甚至派代表团还赴伊朗讨论该问题，但是谈判无果而终。很明显，这件事让韩国人丢尽了面子。最近网上都在热议，韩国人为何总是这么自信？事实上，韩国人的自信和印度人真的不是开玩笑。最近因为李子柒在国际账号发布了一段制造萝卜泡菜的视频，却遭到韩国网友围攻怒喷。有韩国人表示，泡菜是我们传统食物，中国这么喜欢韩国文化吗？不仅是泡菜，最近柿饼、汉服等都在中韩掀起了骂战，似乎宇宙都是韩国的。韩国人的自信可真是怎么做到的？这种过度的民族自信，乍看真的令人生厌，甚至是无知。归根结底还是教科书和教育的问题。韩国没经历过革命，没有深刻的指导思想，在高度世袭的社会里，一定会在教育思想里融入对本国文化的高度推崇，甚至无脑推崇。再加上现代西方社会把韩国捧上了一个高度，经历了几十年高速发展，进入工业化之后，突然发现自己成了暴发户，他们开始膨胀了，事事都要踩邻国一脚才能满足其民族自豪感。历史上，韩国就长期活在外族人的阴影下，近现代更是从殖民地到半殖民地，现在还受制于美国。本就敏感的民族自尊心，不愿意接受自身不起眼的历史，民族自豪感就只能生搬硬造了。旁边5000年历史大国就是最好的照搬对象，所以表面上的自信，正是因为骨子里的自卑。